你烂子巴啥的嘛，自己剥的嘛。二年级长大了，不是跟人家婆娘剥，人家从小练就去了。哎呀，真牛！你就是造孽。这厂包头，你早早每天都要扫两道，早上扫一道，黑了还要扫一道。这两天又不忙了，这没来鱼，养养也摘不成，怕我去钓点鱼哟。你钓你嘞，你把老逮到你哦。假不好意思嘛，我还是请示一下你噻。你那是请示我嘛，是通知我。那我还是说我不同意你去啊？难道你能不去？以我对你的了解，是不可能不让我去的。你弄温柔善解人意的，再说了，你实在不让我去，我不去噻。你这个锅上就有一个，他来吃。你来抓子，人家啥子要弄你喂鸡？哪来？你感冒要哪喂鸡干走？哎呦，这火锅天哪的感冒了。那鸡就是要感冒的。别干嘛了，我拿这油油鸡了。找鸡就能够喂鸡了，等你喂死吧。这鸡长就弄大了，喂弄多浪费粮食。那天我那杯就卖了，走出口。下回不要再拿油油来喂鸡哥哥了哈，小朋友是不能拿油油的，晓得不？我鸡喂鬼了，猪菜弄鬼了，没啥事干的了。你叫我看到娃儿，我钓点鱼回来哈。哼，你去钓鱼，钓一会儿哈。你钓鱼三四个小时内能回来，都已经是好得很了。我说钓一会儿嘛，就是钓一会儿噻，你还不相信我？老板儿，称量你虾子。好钱啊，老板儿。嗯，六十块钱两盒。要得。我们今农村街上买两个河虾子都买不上，只能吃点冻的。没结婚那会儿啊，浪喜欢吃虾子的，平时都三斤两斤的买起。你结了婚了，虾都没看到买起。那说话说起我带不得了。晓得嘞，吃冻虾子不？我们这街上热了，河虾子也没得，只能买点冻。整点香料再解。锅头整点油啊，虾子倒还可以炸呀。锅头留点油，把香料倒给炒一下。虾子倒下去，放点盐吧，放点鸡精。要得了，铲起。哎，你不是吃虾子公平吗？你今晚上整虾子去啊？结婚那么多年了，你买过虾子吃？我好带不得你了。哎，就连我跟娃儿也吃我那点弄多。你还是我买乖喽。你这东西嘛，我还不喜欢吃，那也不。你看嘛，妈又不爱吃，公又不吃这些东西，你买那么多，就连我们两个人都吃。你晓得啥子叫狗咬狗咬女龙不？嗯，鸡咬女龙眼叫。我也是试一下，这虾子好吃不？你不是公民吗？我只要弄生的公民，我还不是要吃。你不是爱吃虾子吗？自己又不买来吃。对。你自己去陪我吧。咋子嘛？我喊你自己不会吃噻，你要吃。我不得烦哦。嫌弃我吗？不敢。不懂我吧？你烂子巴啥的嘛，自己剥的嘛。二年级长大了，不是跟人家婆娘剥，人家从小练就去了。哎，真有。你就是造孽。幺幺不要剥，有娇娇，我跟奶奶帮你剥。哎，胖子，你鱼竿通通的，老就给钓鱼，你鱼竿要通通些。哦，我去拿回来，等下我拿的。
不管在哪里，你就不想钓鱼的了。